好，各位学员大家晚上好，欢迎来到环球网校，我是安国庆。那这一堂课继续学习2019年度一级建造师公路工程管理实务 1V1 基础班的内容。那在这一节课呢，我们学习的是进度管理剩下的一个小章节，外加质量管理以及部分的安全管理。其中的话，我们的进度，第一个进度管理的话，主要说的是计划的控制。在这个地方主要说的是当我们延误了工期，对吧？比如说呢，我的工期呢是200天，我延误了10天，现在变成210天了。我还希望你应当在200天内完成这个工作。那你如何把这10天给我压缩掉呢？这就是我们进度计划的一个控制的作用啊，案例题的考察点。第二个质量管理已经说过多少次了啊。第三个安全管理。安全管理的话，在我们一建，不管是一建还是二建啊，案例题里边也会经常喜欢考察大家，尤其是我们的第一部分里边的专项施工方案，你需要判断哪些需要编制专项施工方案，哪些的话怎么不仅要编方案，而且要组织专家论证，同时呢要注意一下专项施工方案里边有哪些内容。当然的话2016年呢考了补充题，2018年呢直接考了备写题，就问你专项施工方案有哪些内容。那这样的话已经连续算是连续考了两年了，再考的可能性呢就微乎其微了。那我们就把那个内容呢不做重点了，但是哪些需要编方案，哪些需要编方案并组织专家论证，这是每年必考的东西，我们一定要掌握住。除此之外的话，要重点注意一下安全隐患。隐患的话有一般隐患，有重大事故隐患。那重大事故隐患我们需要做哪些处理？好，应急管理体系的话稍做一下了解，除此之外的话重点掌握住我们的安全管理措施。安全管理措施的话，在2018年考了一道案例题，考了一问，大约呢在四五分左右，他就问你里边有什么错误并改正啊，就是我们在开挖的时候呢有什么错误啊。那除此之外的话还可以考什么，考选择题，就是下列关于路面施工中安全管理措施说法中正确的是或错误的是。好，这是我们需要大家去注意的内容。那来看一下我们的进度的计划与控制与管理。首先的话，第一个呢是进度计划的审批，对吧？那我们在正式施工之前，我们肯定得有个总体的计划呀，就是我们计划的话它是如何去干的，它的工期呢是多少。所以呢我们要交一个什么，交一个总体性的进度计划啊，有一个总目标。那总目标的话需要提交什么资料呢？首先的话，第一个呢什么是总体的进度计划和关键工程的进度计划，你先给我一个总目标，然后呢再给我一个什么相关的施工方案和施工方法一个什么一个总说明。所以呢我们主要如果是要考选择题的话，这个地方呢他要么都不考，他要考的话就考选择题，就问你说承包人向监理书面提交的总体性进度计划有哪些资料，记着什么就行了，哎，记着总就行了啊，只要是带总的，总进度计划、总说明，外加的话什么一个现金流的一个估算啊，在每个阶段我大约呢要投入多少现金，这是我们的总体的，对吧？但是呢，我们说了，为了更好的我们进行一个进度的一个控制，我们进行什么是分阶段控制的？哎，我每个月的进度是多少？我每个季度的进度是多少？它是有具体的时间的，所以呢，第二个呢是阶段性的进度计划。那阶段性进度计划我们需要提交什么资料啊？哎，那就是我们说的，它是带具体的时间限制的。你比如说我按年提交，按年的进度，我按月的进度，或按季的一个进度计划啊，或者提现金流。同时的话我们有什么，有相应的分部分项工程的进度计划，它都不是总体的，它只是一个什么，要么是时间上的，要么是分部分项上去的啊。选择题呢你要注意一下。来看一下我们审查要点，审查什么呀？审查一下你的工期和时间安排是否合理，对吧？这是我们最主要的，就看一下是否满足合同工期。然后呢，看一下施工准备的可靠性，同时呢，注意一下你的目标与施工能力是否相适用。啊，看一下，你说是干200天能干完，对吧？就安排了一个施工队，估计是呢，你干400天呢，你也干不完。啊，一定要怎么，要相适用。好，那我们来看如何去调整呢？那在这个地方呢，调整主要说的是谁啊？主要说的是进度的一个调整。好，首先的话有什么方法呀？第一个呢是横道图啊，第二个呢是 S 型曲线。刚刚在上一节课呢给大家讲过了，说横道图和 S 曲线它们合二为一的话叫做什么来着？怎么还相交了呀？哎，对了，叫做公路工程进度表。那它既能反映总体的进度，又能反映分部分项的一个进度，对吧？它合二为一，记着那个名字。
啊，还有一个叫什么？叫做香蕉图。香蕉图的话，它就是按照什么？按照最早的开始时间和最迟的开始时间呢，确定了这么一个区域。我们来看这个图，那上面的话是最早开始时间，我大区的工期呢是这一些。那下面的什么是最迟的开始时间，大约是多少，对吧？但是呢，他们都有一个什么最终的一个工作量，所以呢，最合理的话就是在这两条曲线之间，我们去合理的布置我们的进度。好，这是稍微注意一下。除此之外的话，你看这吧，公路工程进度表吧，对吧？就是横道图与 S 曲线的结合，它既能反映总体的，又能反映分部分项的。那一般来说的话，世界银行贷款项目的话，都需要提供此表。这句话的话也可以考案例题，他就会问你说，世界银行贷款项目一般要求提供什么东西啊？提供的是公路工程进度表、前锋线的比较以及一般网络图啊，这个呢就不用管了。好，这说的是这个地方。再来看我们重点的内容，就是进度计划的调整，就像我刚刚给大家说的，哎，什么呀？如果延误了工期，我们如何去压缩满足工期？那在这里边呢，我给大家提一下啊，我们就不用管这些地方了啊。首先的话，第一个，在关键线路上如果造成了工期延误，延误多少天我们就要申请多少天的赔偿，对吧？这是之前讲过的。在关键线路上只要是非承包方的原因，假设的话我们就举的是业主的原因啊，业主的原因，在关键线路上延误了多少天的工期，赔多少工期，赔多少费用。那在非关键线路上的话，延误了多少工期，我们一定要跟它的总时差呢相比，超过了之后呢，对超过的部分呢予以赔偿。那费用的话，你要注意一下，只要是业主的原因造成费用，不管是在关键线路上还是在非关键线路上，只要是有费用，那你就给我都赔啊，费用的话是都赔的。好，那现在的话就出现这个问题了，那如果说我出现了业是那个工作的延期，对吧？我赔你了，但是呢，我现在又希望你需要在原定的合同期内呢给我完成，我们就需要把这个延误的工期呢给它压缩回去。那怎么压呢？不管是这个延误的工作是在关键线路上还是在非关键线路上，首先呢，我们要明白第一个点，如果要压缩工期的话，我们要压缩的是什么？是造价最低的那个工作啊，这是一个原则啊，造价低的。你看我压缩，比如说有 AB 两个工作， A 工作的话压缩一天呢能够花20000块钱， B 工作呢压缩一天呢能够花10000块钱，那我肯定优先的话去压缩这个什么，这个 B 工作啊，最便宜的那一个。好，这是我们的第一个原则。第二个原则的话是什么呀？你要注意一下，虽然说 B 工作呢它是最便宜的，但是呢不是说它能够压缩多少天的你就实际压缩多少天，一定要根据实际情况来判断。也就是说是我们不能改变，好，这是我们需要注意的第二个原则，就是我们在压缩工期的时候呢，是不能改变原有的关键线路的。啊，原有的关键线路它就是我们的主要的工作，对吧？这是已经既定好的逻辑关系，你是不能去给它改变的。当然有人会问了，老师，我可不可以增加关键线路？我们在管理课里边呢，应该是张军老师的话给大家讲过了，一个网络图里边呢，它不仅只有一条关键线路，它可以有多条，一条两条三条或四条，对吧？甚至你所有的线路都是关键线路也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原有的关键线路我们一定要记着是不能给它改变的，但是除此之外的话，我们可以增加一到两条或者多条新的关键线路，跟我们原有的话是一个共同持平的，这是没有问题的啊，这是没有问题的。好，希望大家注意一下这个原则，如果让你压缩工期啊，压缩工期。好，那么来看一下相关的考题啊，答案直接出来了是吧啊，前锋线比较法的话主要适用于谁啊？主要适用于的是时标网络图。那么在上节课呢给大家那个讲过了一个时标，那这个前锋线的话它到底是什么情况呢？来给这边呢给大家简单的画一个图呢来了解一下就行了。时标的话我们呢都见过，对吧？那它是画的是这么一个竖线，然后呢在里边呢是有关键线路的是有相关的线路的，对吧？那所谓的前锋线的话，你比如说我在这个月呢我要进行一个检查工作，
啊，那我就再把它两个点呢给它找出来，上下嘛，前就说我们的时标上下月份，假设的话这是三月份。好，如果他说延误了多少天，那我们就依次呢来给他进行一个连线啊等等之类的，来看一下，就说我们这个连的线的点跟他计划的工期呢是否有延误或者说是前进啊，他主要用的是时标网络图里边去，这个呢稍作了解一下就行啊，稍作了解一下就行。好，那我们主要来看一下这道题啊，来看一下这道题。前锋线的话，我下一节课的话看看进度，我可以给大家配一道题啊，或者说是我们在名师讲义上的话也有那一道题，你可以来看一下那道题它怎么弄的啊，我们根据进度计划看一下是否呢可以给大家加一下一道例题来讲一下啊。那我们来重点来看一下这个进度计划的一个压缩。好，施工合同签订后，施工单位呢提交了如下图所示的进度计划，并获得了监理的批准，这是一个图啊，那我们来看他问的是什么？按照网络图图示方式列出来五六七三个节点的时间参数，指出来关键线路，确定计划工期。第二个，针对三月末的进度检查结果评价工程进度，并分析确定如何我们去调整计划啊，而且什么是最经济的方案。第三个，针对这一工作出现的硬质岩石的处理，分别指出提出的工期和费用索赔是否合理，并说明理由。好，我们接着回去呢看我们的第一个啊。那在这个图里边的话会发现呢下边有个图例啊，有个图例，它是这样的。对吧，什么意思啊？管理里边讲过了吧啊，这是什么？这是最早完成时间。那 LF 呢是最迟完成时间，这是我们的一个基本的常识，肯定希望大家呢一定要有所把控。你不要说啊，我去年学了管理，我今年就忘了。那你要是这就肯定是你肯定就说是还是要需要注意的啊。我们管理里边的进度的部分的话，它是作为我们实务呢重点要去考察的一个辅助方式。那有些人呢会问说，我如果是两年备考的话，我怎么备呢？这个地方就给大家提一下就行了。如果说你真的要两年备考的话，第一年呢你可以去学法规跟经济，第二年的时候呢你可以去学管理跟实务，因为管理里边的进度那一部分的话是帮助我们实务呢来进行一个考察的。好，那我们来看相关的他第一个呢说找关键线路，对吧？那关键线路怎么找来着？哎，找标号法是吧。那我们就依次往下走就行了。一到二的话多少天？是二十天是吧。那一说在二十二这个地方的话，它是二十，然后呢是一来的。然后呢再找什么？二到三。三的话这个地方呢你会发现它是四十天。四十天的话，二十加四十的话是六十，对吧？谁来的？是二来的。再找四，四的话在下面这个地方。二到四是多少？五十。二十加五十的话是七十，对吧？然后呢二来的。再找几了？再找五了。五的话你会发现在中间这个位置它只有一个箭头，对吧？只有一个箭头，那就是多少天？一百一十天，然后呢是二来的。好，再找六。在六这个地方呢有两个箭头，我们说逢圈取，正着往后推的话是逢圈取大。那逢圈取大的话你会发现多少？六十加七十，一百三。然后呢一百一，因为这个是虚箭线不占时间就直接过来了，那就是一百一，对吧？一个是一百三，一个是一百一的话，那我们肯定这个地方写的是一百三，然后呢是三来的。好，再找七，七的话在下面，它也是有两个箭头，一个是七十加三十，一百，一个呢是一百一直接过来，那就是说是取大值，所以呢在七这个地方呢它也是一百一，然后呢是多少？五来的。好，再去找几啊？再去找我们的那个八了，对吧？八的话在上面只有一个，是一百七，然后呢是六来的啊。之后呢再找几啊？再找九了吧。九的话是在下面这个地方，一百一加五十是多少？是一百六，对吧？然后呢五来的。好，再找十，十的话是一百八，然后呢是七来的。再找十一，十一的话又有两个箭头吧。那一个呢是四这个地方来的，七十加一百三是二百，然后这个地方呢也是二百，那是有两条线了，对吧？那你这个地方呢就要标两个，那就是二百，一个呢是十来的，一个呢是四来的，啊，四来的。好，我们再来看一下十二，十二这个地方的话，那就说是它是有三个，那一个是一百七加七十的话是二百四，一个呢是一百六加四十的话是二百，一个呢是二百加三十的话是二百三。所以呢我们这个地方取大值，那十二这个地方的话那就是二百四，应当是八来的，对吧？那最后的话就是二百七，应该是十二来的。
好，你这样的话就把计划工期呢给它求出来了啊。计划工期的话，那就是我们说的270天，因为这个题写的持续时间嘛，是天嘛，对吧？啊，一定要注意一下这个问题啊。如果说我这个地方写的是天，后边问的是周的话，那你要做学会一个换算单位呢，一定要注意好。那这样我们就找出来了它的计划工期呢是多少天了。那计划工期多少天的话，我们怎么办？哎，往后推不就行了吗？好了，你看270的话是12来的，那我们就往这推。12的话这个地方是8来的，是不是往上推啊？8这个地方多少来的？6来的。6呢，哎，3来的。3呢，2来的。2呢，1来的。所以呢关键线路呢就找出来了。啊，找出来了。要么你用序号来表示，就是1到2，2到3，3到6，6到8，8到12，12呢到13。这是一种表示方式。或者呢你也可以用什么，用工作来表示，就是 A 到 B， B 到 E， E 到 H， H 到 K， K 到什么 Q。 根据我们后面题目的要求，他说用工作表示你就用工作表示，他说用序号表示你就用序号表示，他什么都没有说，这两个你随便选一个就行。这是我们的第一问里边需要大家确定什么关键线路和确定计划工期。好，再来看一下567它三个节点的时间参数。那首先的话，我们的第一个参数是什么？是最早完成时间吧。最早完成时间呢，其实呢都已经给大家说了啊，都已经给大家说了。你看对于我们的6来说，它的最早完成时间是多少天？6来说，6，我们的6最早完成时间刚刚其实已经算出来了，对了，是130，对吧？啊，6是130。然后5多少？110。那7呢？也是110。这个是就是我们刚才来给大家算过的啊，刚才来给大家算过的啊，110、130、110，这是我们的567。好了，那再来看一下它的最迟完成时间。那最迟完成时间怎么来算来着？啊，前面的话已经好说了，对吧？其实就是我们的，你看20就是2的一个什么最早完成时间，然后呢60的话是3的一个最早完成，那60加7是130，是6的一个最早完成，对吧？那就是我们刚刚给大家算的那个这个往后走的。那现在要算什么？算最迟完成了。最迟完成怎么来算来着？最迟完成是不是倒着往前推呀？倒着往前推的话，如果出现好几个箭头的话，取什么值了？是不是要取小值了？那是取小值了。那我们来倒着往前推一下试试啊。你来看啊，那总工期呢是270天，对吧？那我们这个120的话，那就是240，对吧？是240。好了，240的话，那你看它往这推，往这我先往上推吧。往上推的话，这个地方呢是170的话，再减掉40的话是130。因为我们这个6，这个序号6的话啊，而且呢它是在什么，在关键线路上。那在关键线路上的话，它的最早完成和最迟完成时间的话是相等的。你其实呢你这个地方呢连求都不用求了啊，就是啊写个什么130到130就行了。那我们来看一下5，对于5来说的话啊，对于5来说，好，那它到底是多少天呢？那你看了在5这个地方呢，我是有三个线的，对吧？那这三个线我到底去哪个值呢？首先的话6这个地方已经确定了是130了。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9呢能够给它带来多少？240减40多少？是200，对吧？200减50的话是多少？哎150。然后呢再往下，再往下的话，你看它还有，我们再接着，你会发现它有三个箭头来嘛，对吧？好了，240减30的话，210，对吧？210减掉我们的，减掉20的话是190，对吧？190再减70的话是多少？是120，对吧？所以呢，我们这个7的话，你首先能知道了，它是什么？它的最迟完成是120，因为取小值嘛，那就剩下这个150了。啊，不是，说错了，这个5了。那这个5的话到底是多少呢？它是有三个箭头出去的，对吧？那回来的时候呢我就回三个，那一个是130，一个是150，一个是120，那取哪个值啊？取小值了，对吧？所以呢我们这个5的最迟完成的话它也是120啊，也是120。好，这是我们说的是这个地方，这是我们的第一道题，那我们就给它过下去了啊，过下去了。来看一下，我说在施工过程中，在第三个月末呢检查时发现 E 工作呢延误了20天， C 工作呢延误了10天，
F 工作按计划进程进行，这一工作呢提前了10天。为了满足业主的坚持按照计划工期完工的要求，那我们需要干什么？我们需要在不改变网络计划逻辑关系的条件下呢，进行一个什么压缩工作。那好，我们来看，那这总共有4个工作呢造成了延误。我们来看，有4个工作呢发生了改变。那这4个工作有哪几个的话可能会对我们的工期没有造成影响啊？哪几个呢会可能呢会对我们工期呢没有造成影响？第一个， F 工作是按计划进行的，对吧？那所以呢这个是没有影响的。那这工作呢是提前了10天，那这个呢对于我们工期的延误呢也没有造成影响，所以这两个的话是肯定是没有影响的。剩下的话就是 E 工作和 C 工作了，对吧？那首先的话我们来看一下 E 工作。 E 工作延误20天，我们就要需要拿着它去跟总时差相比，对吧？用不用去拿呀？不用吧。为什么？因为这个 E 工作的话我们已经确定了它在关键线路上，所以呢它已经造成了20天的一个工期的延误的话，那对我们的总工期的影响的话那就是20天啊，那就是20天。好，我们再来看一下 C 工作。 C 工作的话是延误了10天，那这10天对于我们的总工期呢有没有影响呢？那你看，那 C 工作是在这儿的，对吧？在这儿呢我们就要来判断一下它是否在关键线路上啊，不，是否呢是吧，是否在我们这个超过总时差的一个范围。如果超过总时差的话，那可能的话会对工期，那肯定是对工期造成影响。那如果没有超过总时差的话，那就对工期呢没有造成影响。那怎么求它的总时差呀？哎，我们把通过该工作的所有的线路给它每一条线路的和呢加起来。你看，这是一条线路啊，这是一条线路之后呢，这里是一条线路，它总共是有3条线路，对吧？那我们把这3条线路呢分别加起来。首先的话，第一条，20加90 110，110加40的话150，150加70啊220，220加30的话，第一个条线的话是250天，对吧？第二条线，20 90 110，110 160 160 200 203，对吧？好，下边20 90 110，110加这个是180，180 200，总共是260天，对吧？总共是3条线路，分别求出来它们的和，会发现的话有一个大值多少是260，是吧？260。那我们就拿着总工期270减掉260等于多少？等于10天。也就是说我们这个 C 工作的总时差的话就是10天。那有没有对我们的工期造成影响呢？你会发现我是延误了10天，对吧？你的总时差呢是10天，那对我们的工期呢是没有任何的影响的。好，那我们这个时候呢就知道了，工期呢是总共延误了20天啊，总共延误了20天。我在这个地方呢问大家一个问题啊，你听我说一下啊，假设我们求出来这个 C 工作的总时差的话是15天啊，假设呢我们求出来它是15天，15天的话是不是会对工期呢造成5天的影响呀？是不是有5天的影响呀？那我问大家，我的工期实际是延误了多少天？你看，本来呢我有 E 工作啊，你听我说啊，本来的 E 工作呢已经造成了20天的延误了。现在的话我们求了一下 C， 假设求出来的话它的总时差呢是15天，造成了5天的工期影响。一个是20天，一个是5天，那对我们的工期呢实际是造成了多少天的影响？哎，取什么？取大值，取那什么？取那20天。要不要加上？没必要加上，因为你会发现它们是一个什么？是一个平行的关系。所以呢我们取什么？取大值就行了啊。如果说在平行的状态下有2个工作造成了工期的延误，我们取那个大值即可啊，取大值即可，很不错啊，20。好了，那既然20的话，我们是不是就要去干什么？去压缩工期了。那压缩的话，既然说是 E 工作是在关键线路上的话，那此时的话 E 呢已经变了多少天了？E 是不是已经变成90天了？变成90天了，然后呢，它的话是变成了100天了啊。它的现在工期呢已经延误了嘛？延误的话，我们就变时间了。变了时间之后呢，我们来看，他说呢要压缩以下几个工作：有 B 工作，有 E 工作，有 H 工作，有 K 工作，有 Q 工作。那么先压缩哪一个工作？
那肯定啊，你在一条线路上的话，你造成了五天的工期影响，他也造成五天的工期影响，那不就等于什么往后推延了整十天吗？对吧？先压缩 B 呀、啊，啊，一看就没复习，啊，先去压缩 B。你来看人家怎么说的，在第三个末的时候呢，检查时发现第三个月末啊，第三个月末的话，我们就来发现了谁呀？20、40、60的话是两个月。那也就是说我的第三个月的话应当是在E工作已经开始的情况下的话检查的，那就代表我怎么办，我的这个 B 工作呢已经完成了， B 工作的话不会对我们的工期造成任何的变化了，你压缩它也没有用了，因为我这上写的是第三个月末啊，第三个月末，对吧， B 结束了，那么去压缩哪个啦，压缩哪一个啦，那你会发现 E 的话可以压缩五天啊，多少天，多少钱？0.2万元。H 的话是10天，0.3万元。K 的话20天，0.4。Q 的话5天，1.0。所以呢，我们肯定是先压缩谁啊？先压缩那个便宜的，那就是这个 E 工作，对吧？啊，压缩 E 工作。啊，压缩 E 工作。好了，E 工作能不能压缩五天呢？那你来看一下，如果我说这个 E 工作把五天都给它压缩完了之后，它有没有发生关键线路的一个变化，不就行了吗？我们来看，本来的关键线路此时的话还是 ABEHTQ， 但此时它的工期多少天？它的工期呢是290天啊，290天，这个是没有问题吧？能压呀，重干着也能压呀，你只要没有干完就可以压啊，只要没干完就可以压，是吧？是290天了，上面这条线路，这个是没有问题，对吧？然后呢，你看下面这个 AC， 这个 C 的话已经变成了100天了啊，因为它延误了10天嘛。那你的变成100天的话，那它的线路的话，有一条线路呢，本来刚刚我们求的是120加4啊，120加4的话是160，230。然后呢建成了260天。中间的话这个是120加5 170的话加是240天。下边的话就变成了270天了。啊，变成270天了。说我们又变这个条线路，你要注意一下，它是270天。啊，而我们上边这个地方呢是290天。对吧，我们要先要保证关键线路它要先回归多少天，先回归270天。好了，那我压缩这个 E 工作，我如果给它压缩五天的话，对于我们的关键线路来说有没有发生改变？如果我这个 E 工作压缩五天的话有没有发生改变？没有改变吧，所以呢我这五天是不是可以放心的去压呀，是可以放心的去压吧。好了，那它呢就压缩五天即可。好，压缩五天，那剩下的话 H 它可以压缩10天，那我们来看它能不能完全压缩10天。那你会发现在这种情况的话， H 如果我压缩了10天之后呢，它就变成30天了，对吧？那这个地方呢压缩了5天，变成了85天。那看一下，20加40是60， 60加85的话是145， 145加30的话是275、175 175 245， 然后呢是275，对吧？它还是最长的那条线路，还是没有发生改变，所以呢我们这个 H 工作是可以压缩10天的。那你压缩了5天，压缩了10天，剩下的话就是 K 和 Q 了，对吧？你看一个是 0.4， 一个是 1.0， 那肯定我还是优先压缩 K 啊。那如果我压缩 K 的话啊，压这个地方压缩5天，变成了65天。那最后呢我们上面这条关键线路的话就回归了多少天了？回归270天了。只不过此时是有几条关键线路，此时有几条关键线路，两条了吧，对吧？一个呢是我们新增加的一条，对吧？一个呢是我们原有的一条，哎，变成了两条关键线路，有没有问题啊？没有问题。但是吧，我们说了增加关键线路是可以的，但是不能给它改变关键线路。那好了，我在这个地方呢给大家呢稍做一下更改。假设我这个 E 工作的话，我来看啊，如果说啊，如果说
我们这个一工作它的时间的话会很长，能够压缩，比如说能够压缩10天、20天或者是更长。那在这个时候呢，我们一定要注意一下，这个工作它的时间呢虽然说是很长，你不要立马呢把它的所有的工作呢都给它压缩下去，因为你很可能一下子把它压缩下去之后呢就改变了关键线路。一定要做好一个控制啊，一定要做好一个控制，要保证原有的关键线路呢不改变啊，可以增加新的关键线路，这是我们说的这个地方啊，这个地方。好，逻辑关系你又变了呀。啊，关键线路，为什么关键线路？人家是一个本来就是一个表示我们正确的一个逻辑关系。你如果把它改变了之后呢，我们正常来说啊，很可能是说，哎，先挖基础，再去浇筑基础，再去做桥墩。如果你把关键线路改了之后呢，很可能是什么？先去挖基础，再去做桥墩，再去浇基础。那就没有那样的了啊。所以呢就说它可能会改变它的逻辑关系。掌握住我跟大家说的，要压缩先去压缩最便宜的。但是一定要注意一下，最便宜的话它并不是所有的天数都能够压缩。因为你如果全都给它压了之后呢，它可能会改变关键线路。啊，会改变关键线路。这需要大家注意的这个问题。好了，那这样的话我们的第二问呢就给大家说完了。我们再接着往下看。这一工作呢在进行到了一半左右，出现了合同中未标明的硬质延时，导致施工困难，这是谁的原因啊？未标明的话属于设计方吧，设计方的话归谁的责任？归到业主那边吧。那归到那边的话，你看因处理延时导致增加费用20万，延误了20天的一个工期，对此提出了工期和费用的索赔。问你他能不能索赔？我们先不管工期，我们来看费用是能不能索赔的啊，费用能不能索赔啊。如果说是你来看一下非关键线路上这个工作和那个关键线路上这个工作，到底哪一个对工期呢影响是比较大的，肯定是我们先去压缩影响比较大的那个，对吧？好，这个的话肯定是能赔的，对吧？那我们就剩下这个工期能不能赔。好，那我们来看，先来我们先不考虑这个检查的时候，我们来先看，如果说没有做工期改变的时候，我们这个这工作的它的一个总时差是多少。好，20、50，然后呢130、200，对吧？200+30=260吧，是不是？这工作的线路呢是260，那它的总时差多少天？用总工期270减掉260等于10天，这是说是它本身之前的一个总时差啊，这个呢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啊，但是你来看，我这工作呢提前了10天，那本来说的什么，我可以呢有10天的一个机动时间，对吧？现在呢我又提前了10天，就说明我的机动时间变成多少天了？原来的话是10天的总时差，对吧？现在呢我又提前了10天，知道现在是20天了，对吧？啊，20天了。那你看我20天的总时差，你这个地方多少？延误了20天，20减20等于0，那费用能索赔，工期能不能索赔啊？不能了吧，是吧？不能了。或者呢我们也可以这样来算啊，也可以这样来算。那怎么算呀？你本来呢提前了10天，对吧？那你这个时间呢变成多少天了？是不是就变成了120天了？120天之后呢，20+70+50=70，70+120=190，190+60的话是250，对吧？然后呢用270减掉250等于20，那这一它的总时差了，对吧？20减20等于0，所以说呢工期是不能索赔的啊，是不用索赔的啊。你要记着把它的时间呢要给它做一个改变，因为它提前10天完成嘛，那就说本来是130现在变成120了啊，变成120了。好，那所以呢我们的最后的一个，你看啊，最后呢关键线路工期呢270，检查结果发现 E 呢是关键工作，所以呢造成了20天的一个延期。 C 呢虽然说延误了10天，但是呢它在总时差的范围内，所以呢不影响工期。那这样的话我们就要去给它压缩啊，最后的话总共花的费用是5天乘以 0.2， 10乘以 0.3， 5乘以 0.4， 等于花的是6万块钱啊，6万块钱。然后呢可索赔费用，不可索赔工期。因为这个费用的话属于谁啊？属于业主的原因啊。这工作的总时差呢是20天，延误了20天，没有影响总工期，所以呢是不能索赔工期的啊。好，这是我们说的之前呢给大家留的一个什么，哎，进度的一个内容啊，进度的一个内容。
好，那我们来看我们的下面的啊，进入了谁了？进入了我们的第四节了，质量了。质量呢已经给大家讲过了很多了，在前面今天的话只做一个补充和修改，因为我们今年的教材改变最大的地方呢就是这个地方。好，来看质量。质量控制常用的方法，你想想我们的质量的话肯定有什么，有事前控制，有事中控制，有事后控制，对吧？事前的话我们做好相应的准备工作，那主要是做好什么，事中的控制，因为你事后的话你再去控制的话就晚了，所以呢你要做好一个什么，施工中的一个控制，那这样的话才会保证质量不会出现问题。那在现场质量检查的时候有什么，有测量，有实验，有观察，有分析，有记录监督和总结改进，这几种方法了解一下即可。好，那还有什么，你看有开工前的检查，对吧，有工序的交接检与工序的检查。那我们去年呢不就考了这个地方吗，考了什么，自检、专检、交接检，自检、专检和互检。那两个呢你答上哪一个都对啊。隐蔽工程，凡是隐蔽工程的话一定要在验证之后呢方可覆盖，没有进行监理的检验你是不能进行隐蔽工程的一个覆盖的啊。停工后、复工前检查、分部分项完工后的检查啊，成品材料机械的检查以及巡视检查，这都是我们稍作一下了解，就是我们在施工现场的时候呢可以做哪些检查，哪些检查。好，来看它的控制点。控制点的话此处呢仅作为补充啊，其他的话一切以我们在讲技术给大家讲的内容呢作为我们的一个讲解。好，首先的话第一个呢是什么，是桥梁的一个质量控制关键点。那这个扩大基础呢其实是给大家讲过的，在这地方呢就当重复的说一下了，对吧？扩大基础我们在施工的时候呢就是明挖基础啊，明挖扩大基础，我们在施工的时候呢要控制好哪些质量控制关键点。你想想我挖好了一个坑，对吧，我是不是要在这个坑底下呢开始制作我们所说的基础啊？那我们肯定希望这个坑底呢它的承载力呢是满足要求的，那要第一个呢要控制好谁啊，地基的承载力，如果它不满足要求，这个基础呢它会往下沉陷。第二个，我们挖到了它的设计标高，如果说表面有一些是软土的话，松散层的话，我们要及时做处理。你想本来我可以松散，如果说你施加了力以后的话它会压沉，压沉之后呢发生沉降，沉降的话你想地基沉降导致桥墩沉降，桥墩沉降的话会引发桥面沉降，桥面沉降的话会造成桥面的一个开裂，所以呢有质量问题，要做好什么，松散层的处理。好，第三个怎么办，减少基底的一个暴露时间，要及时呢浇筑混凝土。你想我们挖好了这个基础，对吧，那如果说这个没有及时浇筑的话，这个基底呢就暴露在空间或环境里边了，它会发生水分的蒸发，那还会出现松散层，会导致什么，发生沉降，那我们要做好。同时呢因为这属于什么大体积混凝土，对吧，要做好裂缝的控制，就是采取啊降温啊的措施。好，这是我们说的这个地方。再来看钻孔桩。钻孔桩的话在2019年二建呢考虑到多项选择题，下列属于钻孔灌注桩质量控制关键点的是啊，也是一样，我们来看一下，现在就是结合着我们的施工流程呢来做一个把控。你想钻孔灌注桩，首先呢我们要确定我在哪个地方做桩，对吧，那它的位置它的坐标呢要做好控制。第二个桩呢它有三个，一个是什么，孔径啊，孔形，还有一个是什么，孔径孔形啊，不好记别记了，真的是气人啊。还有哪个，对了，是谁啊，哎，孔深。啊，这三个呢是主要它的重点要检查的啊，所以呢在这里边有个孔深，有个孔形。那这个孔形的话其实就是什么，它的一个垂直度，说白了你不要把这个什么把给它修成一个什么，修成一个倾斜的，你想想倾斜的之后呢这个桩的持力呢就比较小了啊。好，第二个来看护筒和泥浆。护筒和泥浆的话，它护筒的深度啊要保证我们孔口的一个孔口的一个相关的问题啊，同时呢还要注意什么，哎，我们保护我们孔口的地面，对吧，防止地表水呢往下流等等。
泥浆呢也是一样，保证内外压力的一个持平，对吧？这就是我们在施工的时候呢，你要做好重点的控制的内容。除此之外呢，我们还要维持谁啊？户筒内水头的高度，就它水的势能要跟我们外面的势能呢保持相一致，啊，后面就是孔径，对吧？孔径，你看坐标、它的位置、它的孔形以及什么孔径。那桩底的标高的控制就是谁啊？就是它的孔深。啊，这三个你肯定要给它答出来，因为它是主要的。那第一个呢，谁啊？坐标与垂直度的控制。第二个呢，孔径的控制。第三个呢，桩底标高的控制，满足它的孔深啊，这是我们的三大控制指标嘛，对吧？你要说是它的质量是否满足要求，就要看这三大指标。好，那除此之外就是什么？一个孔呢，我们要挖钻孔桩的时候呢，要保护，又有护筒，要有泥浆，然后护筒内边水头的高度呢要满足，就是它的势能呢要跟内外呢保持一致。除此之外还有什么呀？还有我们挖好了这个桩之后呢，我们要做清孔，啊，要放钢筋笼，钢筋笼的接头呢要满足要求，不要卡，不要断，不要卡我们的导管。同时，到导管的接头呢要做好检验。你像我在浇筑混凝土的时候呢，如果说你这个导管的接头没有做好控制，那可能我在拔管的时候呢，拔不出来就拔断了，形成断桩。还有一个什么混凝土的质量，影响了我们整体桩的一个承重力。好，这是它的一个什么？这是它的一个需要大家去注意的。就是按照我们的施工流程，你来想一下，没必要非得按照它的原话。如果说真的要考案例补充题啊，你听我说，如果真的要考案例补充题，你也没必要非得按照它的原话呢来答。我们说了踩点给分，你要答出关键点呢，我就给你分，对吧？你按照施工流程，你来看一下，我们一个钻孔灌注桩有什么东西啊？哎，它的位置要准确，它的深度要做好控制，它的孔形就是倾斜度、垂直度呢要做好控制，对吧？这是三个基本的。除此之外呢，护筒呢要埋的深度呢要够，泥浆呢质量呢要满足要求，对吧？为了保证内外压力的这个持平，护筒内的水头的高度呢要满足要求。除此，挖好了桩之后呢，我们要什么？哎，我们要去清孔，我们要放钢筋笼，我们要放导管，我们要去灌注混凝土，对吧？这就是我们一个施工流程。那所以呢，流程里边会涉及到哪些东西？就是它的什么质量控制关键点啊，控制关键点。好，再来看沉井。沉井的话是我们那个在新加的一个基础，对吧？那首先的话，第一个也是一样，沉井呢，如果是要做基础的话，那肯定它的位置呢要做好控制，不能歪了。第二个呢，你想我们这个沉井呢，它下面呢是有刃角的，啊，这个刃角呢是慢慢的减少阻力，是往土里边呢去沉陷的，因为它是我慢慢的往里边切的。啊，如果说这个刃角的质量不满足要求，第一个呢它切不下去，第二个呢在水里之后呢，因为有压力，它一般都是用在深水里边，会把这个地方呢造成一定的破坏啊，所以呢刃角，同时呢要注意一下沉井呢在下沉的时候呢不要出现倾斜啊，以及呢我们混凝土呢要满足要求。有大体的话，第一个位置要准确，第二个刃角的质量呢要满足要求，第三个呢不要出现倾斜，第四个呢混凝土的质量呢要满足要求，这是我们的控制关键点。好，再来看桥梁上部结构常见的控制关键点。首先的话，第一个呢什么？第一个呢是剪支梁。那这些地方呢就稍做一下了解即可啊。剪支梁的话，你想这是一个桥墩，这是一个桥墩，对吧？我在上面呢搭上一个梁片，那这就是我们的一个剪支梁。那既然是梁，你想想梁的话，它属于混凝土结构，混凝土结构它未来呢是要承重的，所以呢肯定要检查的什么？哎，混凝土的强度，对吧？第二个就是我们比较常见的什么？它受到力之后呢，可能会发生往下挠的现象。为了避免日后呢它的标高呢不满足要求，这所以呢我们要提前给它做一个什么？做一个预拱度。所以呢第二个什么是预拱度的一个控制。好，剪支梁的话，它是两个桥墩放上一片梁，那这不属于钢架桥，那它们之间的话就是梁跟桥墩中间的话会有什么？会有支座，对吧？在之前的话我们给大家配过图了，会发现我们这个支座呢它是有一些预埋件的，就是做好什么它位置的一个控制啊，支座预埋件的一个控制啊。这是一个桥墩，因为我们有好多桥墩，要保证呢这个什么这几片梁呢它是在一个平面上去的，就那什么梁与梁之间的高差呢要做好控制
啊，支座每个位置的支座呢是不一样的，所以呢它的型号的方向的做好控制。然后呢你看我们在这些地方会有缝，对吧，缝的话要浇筑混凝土，这个混凝土呢也要做好相应的控制。桥的两头呢是有伸缩缝的，那这个伸缩缝呢也是一样满足相应的要求就行，所以呢也是一样，你看一下它大体的流程就行。好，再来看连续梁，前面说的是剪枝梁，再来看连续梁。连续梁的话它做好什么呀，过一下就行了。第一个支架啊，因为它中间的话还是要浇筑混凝土的话是要放支架的，对吧，支架的话要做好沉降量的控制。那先做剪枝梁后做连续梁，就是我们前面讲的这个地方，剪枝梁如果说把它浇筑成一个整体的话就变成连续梁了，那中间这个接缝的混凝土呢一定要满足要求。你看后浇筑的工艺啦，体系转换啦，后浇筑的收缩啦，你想想我们说了剪枝变连续，后浇筑的混凝土，第一个呢用的是什么，用的是微膨胀的混凝土，混凝土呢发生体积收缩，让缝呢根本就覆盖不住，所以呢我们用的是微膨胀混凝土。为了尽早的施加我们的运用力，我们可以怎么提高混凝土的一个等级啊，临时安装一些支座。挂栏悬臂的话就注意一下在里边呢保证这个条的它的线型的一个控制，同时呢我们一些接缝的混凝土的一个裂缝的控制。运用力梁的话就注意一下我们相关的运用力机它的张拉力啊，这个地方呢也是要稍作一下了解即可啊，稍作一下了解。好，拱桥的话就不用管了啊，拱桥就不用管了。那来看一下我们质量缺陷的一些处理方法，有了问题我们得去处理，对吧，并不是所有的情况呢我们都直接呢去做什么，哎，做返工，我们要做处理。首先的话我们来确定，怎么来确定它有质量缺陷呢，啊，那有以下方法。第一个呢什么，哎，是现场观察，查阅相关的记录来确定你不满足要求你是有缺陷的。第二个呢我们去检验一下。第三个呢是做相应的调研，这是我们说做我们缺陷确定的三种方法，也是一样了解有什么，现场观察，查阅资料，第二个呢检验实验，第三个呢专题调研，对吧。那如果说有缺陷的话我们要做去处理，怎么处理呢，第一个呢是整修，第二个呢是返工，第三个呢是综合处理，重点掌握住前两个选择题的考点。所谓的整修的话就说是我们没必要呢去把这个桥或者这个隧道呢给它反过来重做，我们只需要什么，针对局部性的轻微的，但是呢不会对整体的质量带来严重影响的，你比如说局部呢出现了蜂窝麻面，那我们只你有麻面的话我们给你抹平了不就行了吗，有些空空洞洞的，对吧，你比如说这个梁呢我们做好了一片梁，对吧，那这个地方呢它只是出现了一些小孔洞，就跟那个蜂窝煤似的，那你这样的话没必要去重做呀，我们只需要用强度满足要求的混凝土是吧给它抹上去是不是就行了啊，局部压实度不足，你局部压实度不足的话那我就直接重新给你补压一下不就行了吗，没必要说我直接把这个路基呢给它铲掉再重新做，那多浪费时间呀，那这叫做整修，掌握住它举的例子。第二个呢是返工，返工呢指的是这个地方呢直接是无可救药了，哪怕说是我们说是直接给它补救那也补不了了，你比如说什么呀，哎，雨中铺筑沥青混凝土，我在前面给大家讲过沥青混凝土是肯定不能在雨中铺筑的，雨呢一下来之后呢它会造成沥青混凝土温度的一个降低，会提早的一个硬结啊。我们说沥青的话它在铺筑的时候，在压实的时候，在运输的时候呢都要做好温度的一个控制，如果说温度过高或过低的话就是两个字，就是废弃，没有降低使用一说，对吧，那所以呢在雨中铺筑沥青混凝土，哎，就算它两个字，返工重做，铲掉重来啊，掌握住他们的举例，如果说给你考试的时候呢给你一道选择题能够给它进行一个判断。好，我们来看，你看怎么考的，说对于立柱啊，局部出现麻面的时候呢一般怎么办，麻面怎么办，哎，给它稍微的修一下是不是就行了啊，整修一下。好，再看某承包人呢为了赶工期曾在雨中呢铺筑了沥青混凝土，为你造成质量缺陷，那怎么办呢，哎，在雨中铺筑沥青混凝土只有一个办法，返工，那建议他呢整修，建议呢综合处理，建议呢进行整修，然后呢全部推除重铺，哎，返工，怎么返工啊，那就直接什么，直接是推倒重来啊，直接推倒重来，答案呢是选 D 啊，选 D。 好，这是我们说的这个地方啊，前面这个地方的话我们来看4022，
462的话，0042的话是今年我们改的最多的地方啊。好，什么是质量检查与检验？我们前面可以说的是事前或事中的控制，而我们这个地方主要说的是什么？说的是事后的检查，看一下它是否满足要求。检查主要检查什么东西？一道多项型的题，检查它的基本要求，就来看一下是否满足我们规范上它的要求，对吧？然后它的压实度，比如说我们这个路基要求压实度呢达到 96%， 那你看是否有达到我们的 96% 啊？啊，实测项目，比如它的高程、它的宽度、它的厚度，对吧？它的外观质量以及质量的保证资料进行个分别检查啊，分别检查。好，那我们这个实测项目呢，就是已经跟大家说过好多次了。那在这里边的话，它分为什么？分为关键项目，也就是说的主控项目，还有一般项目。对于关键项目来说，它的合格率，你要检查的时候呢，一定要什么？至少呢，要达到 95%。其中呢，机电工程呢是100%。为什么？机电工程的话，它是在工厂里边做的，它的环境呢是很好的，所以呢，你要达到100%。而我们其他的一些接混凝土之类的话，或者我们的路基啦、路面啦等等，他们都是在现场做的。现场的话肯定不如工厂呀，所以呢，你只要满足 95% 就行了，这是它的主控项目。而对于除此之外的一般项目的话，那就是不低于 80%， 啊，不低于 80%。 好，然后呢，你看质量保证资料，你先说我们说了吗？要检查基本要求，是吧？规范上怎么要求的，对吧？要检查它的实测项目，要检查它的外观质量。那保证资料检查哪些东西啊？我们也是做一个了解。你来看啊，检查什么资料呀？检查它的材料、半成品和成品的检验结果。我们说了，材料不能立马投入使用，它需要去检验的，对吧？检验合格之后呢，方能投入使用。你看，要检查这个。你看混凝土、沥青，对吧？他们是需要配合比的，需要经过反复的实验来确定我们到底怎么去掺配的。那要检查什么？它的实验数据、地基隐蔽工程的施工记录啦，还有一些监控的资料等等，啊，还有一些汇总表啊，一些我们影响的一些分析。这就说是我们满足了之后呢，方能确定它是否合格。啊，这个资料的话也是想做一个了解啊。如果说你非要记的话，那你把前三个呢给记住就行了啊，前三个给记住就行。好，那我来看一下检验项目。检验项目的话是改的比较多了啊。首先的话，第一个呢是土方，我来给大家说一下就行了。土方的话，原来呢叫做压实度和弯沉值，现在呢它把弯沉值呢改成弯沉，没有任何的影响啊，没有任何的影响。所以呢，这个呢我们按照之前讲的就行了。但是第二个呢，填实路基它改变了，改成什么呢？改成压实，啊，不叫压实度啊，它叫压实，不叫压实度。你想想吧，我们的土方它才检查压实度，对吧？而实方的话，它的压实是用什么来代替来着？三角符号的话属于主控项目啊，主控项目。哎，是用孔隙率来确定，对吧？所以呢，我们在这个地方呢，不是说检查的压实度了，是压实。那后面呢，加了个什么？加了一个弯沉啊。之前的话，在17年和18年的教材的话是没有的。啊，现在改了，改成弯沉了。那这两个呢，其实在规范里边的话，它也不属于主控项目，但我们教材里边呢，给它放成了主控项目。那你也要重点来关注一下，说主控或者叫做关键项目，啊，他们的合格率呢要达到 95%。啊，除此之外的话，这个地方呢都是一样啊。你来看，第一个呢是纵段高程，就来看一下我们这个路基的顶面跟我们黄海那个水平面进行一个比较，是否达到我们设计要求的那个标高。第二个呢，中线偏位，这个路呢不要修歪了。第三个呢，这个路基的宽度是否满足要求。第四个，它的表面的平整度是否满足要求。然后呢还有什么？还有横坡，因为路呢它是要排水的，它会有路拱的形状，有一个横坡方便排水。还有我们两侧的边坡是否它的坡度不要太陡了。这是我们说的填实和填准都是一样的，但是填实呢加了个什么？加了一个平顺度。为什么呀？之前呢讲过了，填实路低的话，在填入的时候呢，边填边做边坡码砌，因为石头的话它的棱角呢是不规则的，对吧？我们修好的边坡呢，那肯定也是不规则的，那么边修边做边坡码砌，让我们保证呢两次的边坡呢什么？哎，它的平顺度是满足要求。好，所以呢是这个啊，这个
好，再来看这三个的话也是新改的，加了个什么，加了一个片石混凝土挡土墙。好，我们来看他们共同点啊，先看标白的，要看一下这个挡土墙它的位置是否准确，墙面的坡度是否满足要求。你想想我们这个墙它是放在这儿的对吧，如果它的坡度过陡或者过陡的话，可能会发生坍塌，达不到我们挡土墙的效应，所以它的墙面呢坡度呢是要满足的。顶面的高程啊，看一下它的高度是否达到要求，以及什么表面的平整度，这都是些基本的啊，都是一样的。你看平面位置、墙面坡度、顶面高程、表面平整度、顶面高程、平整度、平面位置、墙面坡度都是一样的，但是它们有区别。你看浆砌的挡土墙，它是用石头和水泥浆呢进行一个粘结的，所以呢这个砂浆的强度一定要做好控制。如果说砂浆不满足要求，受到力之后呢不就坍塌了吗？第二个断面尺寸，也就是说我们这个墙的截面的尺寸是要足够的厚，如果太薄了，力一来也会给它压塌。就像我很截面一看很瘦，后面来一个人一推直接就飞走了对吧。好，那干砌的话以前也给大家讲过了，什么叫干砌挡土墙呀，哎，是利用石头与石头之间的咬合力稍微的放点砂浆呢来做一个粘合，所以呢它不依靠砂浆呢来做粘合，它主要是石头与石头之间的咬合来做一个力的一个粘合，所以呢没必要去检查砂浆强度，重点的话看一下它是否足够的厚啊。那片石混凝土挡土墙，你看了吗，用到了混凝土了，那肯定会检查混凝土的强度以及它的断面尺寸啊，这是一样的。好，这是我们的第三个。再来看路面，路面的话今年的话在我们的这个集配碎石这地方呢稍做了一下修改啊。你看水泥稳定土类的或者石灰稳定类的话，它们检测的话都还是原先啊，它的表面的平整度、它整体的纵段高程、它的宽度、它的横坡，这是我们说不管是路基还是路面呢它都要做一个检查的。但是额外呢有一些什么呀，你看压实度啊，压实度对吧，它要铺好了之后呢我们要做去碾压密实的，所以呢要检查基层的一个压实度。除此之外啊，我们单独的这个基层的话它是有厚度的，不仅呢它整体的纵段高程要满足要求，它单独的厚度呢也是要满足要求的。我们给大家讲过了，基层呢是在路面结构里边起到一个主要承重作用的，所以呢它的厚度是一个主控项目。除此之外因为用到水泥或石灰，所以呢要检查它的什么强度，凝结固化了之后强度是否满足要求。好，这是说的是稳定。再来看集配类的，集配类的话什么，就是我们的力量类的基层，利用石头与石头的咬合来进行一个成立对吧，摊破了一层，那这些是一样的，平整、纵段高程、宽度和横坡是一样的，加了个什么，加了一个厚度也是一样的，但是它没有压实度，它没有强度，因为石头它本身强度就满足要求了。第二个压实度，石头是没有压实度的对吧，所以呢我们主要检查什么，检查它的弯沉值。你想想石头与石头之间是有缝的对吧，你把它铺好了之后呢，过了一段时间因为有人走因为有车走，受到一个树上的力之后呢，它可能会发生往下变形，跟原来的标高呢造成一定的变化，那我们要检查什么，弯沉值。好，这个标栏的地方呢是需要大家额外的去注意的啊，去注意的。好，水泥混凝土面层的实测项目重点掌握住前面标栏的，就是什么，第一个呢是弯拉强度，也就是它的抗褶强度，第二个呢是水泥板的厚度，其他的话稍做一下了解一下。你看平整度对吧，表面上要平，你不能车开上去噔噔噔噔噔就跟过山车似的，那么抗滑构造深度，就是它的水泥混凝土它的表面呢是有什么，是有抗滑构造的，是那个缝对吧，切的一道道的小缝来做抗滑构造。横向力的系数 SFC，它主要是来检查水泥路面的一个什么稳定度的啊，相邻的一个板的高差，因为水泥路面呢它是一块板一块板浇筑出来的，如果说两块板之间有高差的话，那不就是开车来了之后呢也会有颠簸感吗，缝呢要横平竖直，中路的中线呢不要发生偏移，宽度、纵段高程、横坡等等都是一样啊，都是一样。好，沥青路面呢不用管了，为什么呀，2018年在这个地方呢考虑到案例题的补充题
啊，二力题的补充题就为你补充，还有什么补充的，就是压实度和厚度啊，压实度和厚度。好，再来看桥梁。桥梁的话，第一个钻孔灌注桩的实测项目也是一样，不用管了。为什么？2018年的案例题呢，考虑到补充题啊，案例题考的有什么？重点来看混凝土的强度、孔的深度以及桩身的完整性，对吧？这个地方呢改了，之前叫什么钢筋的一个质量问题，现在什么一个高程吧，现在改成什么桩身完整性了啊。当时让你补的就是这一个，还有什么？还有补的它一个倾斜度啊，补了这两个。如果再考的话，也就是考选择题啊，考选择题。好，混凝土扩大基础，那就是什么？注意一下它的混凝土的强度就行啊。其他的话也说过啊，其他也说过。钢筋加工啊，钢筋加工的话就是什么？我们钢筋的一个间距，钢筋呢不能太密了，不能太松了啊，都会有一定的破坏啊，以及保护层的厚度。我们绑扎好了钢筋，对吧？钢筋绑扎好了，要浇筑混凝土，是不是要先支模板啊？模板怎么支啊？是不是在外面绑住一些混凝土块啊？绑一些混凝土块之后呢，我们再去放钢筋，放模板。那这样的话，这个地方呢，就是控制它什么保护层的厚度，不至于造成构件的一个破坏啊，构件的一个破坏。对于运力筋来说，今年分了。分为了先张法跟后张法了。那不管是先张法跟后张法，他们的两个主控项目呢都是一样的，谁呀？张拉运力值和张拉的伸长率。那这里边哪个是主控，哪个是为主啊？哎，是以应力值为主，以伸长率呢作为一个校荷啊。这个呢就说以应力为主，以伸长率呢作为一个校荷。除此之外，你看他们有不一样的啊，就是他们长度啦，他们的断丝啦等等，他们张拉后这些也坐标啦。你看我们的后张法的话，就是因为我们要提前的埋设管道，管道呢要控制好间距以及呢它一些断丝滑丝啊，不一样的工序的话他们也是不一样的，但是我们重点掌握住蓝色的就行了啊，蓝色的就行。再来看悬臂浇筑，悬臂浇筑还有一个悬臂拼装。悬臂浇筑的话就是挂篮法，对吧？那既然说只要用到混凝土的话，我们肯定会用什么检查混凝土的强度，这个肯定是它的一个主控项目啊，主控项目。第二个的话，对我们悬臂浇筑，悬臂浇筑的话，因为它是现场施作的，所以呢，这个断面就是我们整个梁的一个断面呢，它是要满足我们要求的。你看，我们这个悬臂拼装呢，它是在什么？它是在预制厂里边做的，所以呢，是很好控制这个断面大小的。那在我们的悬臂浇筑的时候呢，要做好相应的主控，而我们这个悬臂拼装的话就不管了。除此之外，什么？哎，轴线的偏位，哎，桥呢不要修歪了，对吧？轴线。第二个呢，顶面的高程，就说我们整个梁呢，它应当是在一个什么，在一个平面上，它们的高程呢是要达到要求的，就是高度要达到一个要求。然后，合拢后同跨对称点的高程差，合拢后同跨对称点的高程差，就说我们这个路这些，其实说白这个桥呢，它一定是什么，是在同一个平面上，不要出现一边高一边低。那这个路的话就出现一个下坡了，这个桥呢出现下坡了啊。好，那除了我们这还有什么线胶的横坡，线胶的平整度它就没有了，因为我们是提前已经做好的了啊，提前做好的。那为什么会出现这个相对的高差呢？你想想，我们是以桥墩作为一个支点，左右两侧对称去浇筑的，对称悬拼，对吧？然后慢慢的你看越往外走，本来呢是平的，越往外走的话力越大，它可能会往下搭的话会发现中间高两边低。那所以呢在合拢那个地方呢，它的高差呢要做好相应的控制，避免呢出现一高一低。好，然后相邻梁段间的一个错台，就说白了相邻的梁啊，相邻的梁的话也是一样，避免出现高低不平，这样开车的话会有影响啊，会有影响。好，就说的是这个。好，来看我们的质量喷射混凝土啊，喷射混凝土的话，第一个要看一下它的强度啊，混凝土的话肯定要检查强度。第二个呢，它的厚度。第三个呢，看一下喷层与围岩的接触情况。说白了就是原来的什么，是否它后面有空洞，是否我们这个混凝土呢跟周围的岩石呢粘结的比较好啊，粘结的比较好，是否有空洞。好，这是它的一个隧道呢，重点记一下啊，隧道呢重点记一下。
好，再来看纸上评定。纸上评定的话，除此之外，我们教材所有东西呢都删掉了啊。好，第一个呢是分项工程。分项工程的话，就是我们刚刚给大家说的那一些啊，刚刚给大家说的，你看我们的喷射混凝土啦，我们的悬臂啦，我们的悬臂拼装了等等。那对于他来说，第一个呢，检查记录呢应当完整；第二个呢，实测项目呢合格，尤其是我们的主控或者关键项目要达到 95% 以上啊，外观质量满足要求，选择题的考点你就注意一下就行了啊。那对于分布工程来说，那第一个评定资料呢应当完整，第二个呢所含的分项及实测项目呢应当合格，第三个外观质量满足要求，第三个单位工程，那就是资料呢完整，那它是分布工程呢合格，外观质量满足要求，你会发现都是一样的，对吧？都是有外观质量满足要求。那这三个如果让你选的话，肯定会选，不管是哪一个都是有外观的，对吧？但是单项工程你要选分布，分布工程呢你要选分项，分项工程的话你就选什么实测项目就行，其他的话检测记录、评定资料，如果是不合格的话，一定要怎么办？一定要重新的去检验评定，啊，一定要重新检验评定。那单位工程合格，则该合同段呢就合格了啊，合同段合格了，那我们整个项目呢就合格了。后面两句话呢，稍做一下了解。主要前面的话，如果给你到选择题，你能给它选出来，说下列属于分布分项工程的合格，要到满足哪些规定啊？满足哪些规定？好，我们来看一道题啊，看一道题。这选什么呀？下列属于十方路基实测项目的有十方了，对吧？十方的话选什么呀？选什么呀？啊，有没有强度啊？没有强度吧？因为强度的话是我们在一开始的时候呢就做好控制了，就是石头要满足足够的强度。强度的话一般用什么来确定啊？用 CBR 值是不是来确定啊？那除此之外的话选什么呀？哎，选平整度、选平顺度、选纵断高程。但是按照最新的教材的话，你可以去选弯沉值。虽然有人说了，老师教材写的是弯沉，你这个地方是弯沉值啊，压实度和压实是不一样，但是弯沉跟弯沉值的话，其实呢就是那个意思，就是我们检测它的弯沉值。你检测它的弯沉，不就是检测它的弯沉值吗？对吧？所以呢，这个地方呢是没有问题的啊。当然你保险起见，你就选 A、B、E， 那也可以啊， 1.5 分。但是呢我们这个地方按照新改的话，弯沉值是可以的啊，是可以的。